台湾基进党台南市党部的主委，同时嘛是东区议员参选人李宗仁，上午带领其他4区，包括安南区的参选人王明燕、大北门区黄建昌、南区甲安平区的陈嘉玲，甲永康区的议员参选人吴怡杰等5位参选人，伫台南市议会门口召开议会角落甲总体检的记者会。李宗仁表示，台南市议会过去开了真侪人民的纳税钱，过去3冬来，包括议员之领的费用、定期会、临时会、出国考察，甲议会人事周边支出竟然高达20亿，但议程的品质敢有对咧提升，嘛提出质疑。咱今日主要的诉求就是讲，伫过去3冬内，台南市议会其实开了20几亿的人民的纳税金，但是咱看到咱市议会足侪的市员发生过问题，包括讲有8名的这个市员涉嫌诈领助理费，诈领金额高达4500万元。那还有许多的这个开会，然后开会迟到，或者是领了钱不开会的种种的这个弊端发生。咱也希望讲，伫台南咧进步的这个期间内底，希望台南市民会当选出符合大都、符合高度知名的市议员。除了庞大的预算支出，另外伫议员的品质方面，基进党嘛批评诈领助理费，尤其过去几冬来，总共有8位议员涉案，诈领的金额至少4500万。因此，基进党嘛提出4大承诺甲保证，包括不缺席、不贪污、不义领定，愿意作为议会改革的先锋。今天代表5位台南的参选人来提出4大保证：第一，我们保证没有前科；第二，保证学经历不灌水；第三，保证有理念；第四，保证不乱搞。希望提出这4大保证，可以应允台南市民的更好的议会。基进议会，你通无得做，咱的台南，基进刚刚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